小跳啊，伫台顶带来精彩表演，予台下大小朋友拢笑甲真欢喜。休闲运动科技公司结合旅游集团伫台中后里尾场举办2022魔幻艺术嘉年华活动。欢乐，然后跳舞的时候，很多人都在搞笑。小丑做什么动作让你觉得很搞笑？就是扭屁股。嘉年华活动除了回舞馆的魔幻背景灯光表演，室外舞台也邀请2018年世界小跳跃冠军，大概有3场表演。舞台内也有小火车和18座气垫游戏。让亲子爸爸妈妈带小朋友进来玩，那可以在这里头，我们大概安排了，可以让他们玩到6个钟头左右，好，可以非常的尽兴的玩。我们里头像这个小火车也好，还是我们的气垫乐园，都是免费的。活动到二月底为止，也欢迎民众来到奥利贝场感受欢乐的气氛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 YouTube 频道。